辛苦了。眼眶很神情轻松，和严清标、严立敏衣着统一，穿着衬衫现身投票所。头前我吼，就已经唔少人来等啊吼。一起到场的还有高龄80几岁的阿公，为了挺孙，拄着拐杖也要来投票。严家军四个人手牵手排队投票。好，可以。身份证，是几位要投？天气很好。然后呢，那今天应该大家满心期待，我们今天很高兴能看到大家很热情哦，大家都来这边，那来投票。投票日天气好，也带来好心情。严宽恒也鼓励大家出来投票。阿公就算80几岁，身体看起来还是相当硬朗。严宽恒的儿子虽然没有投票权，也骑着脚踏车陪同老爸来投票。应该今天投票率会不错。老爸走路行动比较不方便哦。今天相亲哈，投票哈，大家拢上踊跃的。严清标精神超级好，开心表示这样的好天气，投票率应该会很不错。投票日候选人全家总动员，一同投下神圣的一票。记者徐文宪台中采访报道。